今天是6月19号啊，星期三，我又到这个永安湖公园这边来了。我来探点啊，看看这边开始出蘑菇没有。走，我们进这个青冈林啊，进去找找看，看看这边开始出蘑菇没有。这个就是永安湖这边的特产啊，黑牛肝。这个是不能吃的啊。曾经有人吃这个黑牛肝中毒了，这个是黑牛肝菌是不可以吃的。这个黑牛肝老了以后就会化成一滩水，化成一滩黑水。不过现在还是很嫩的啊，刚刚开始出，雪白雪白的。谁说的捡不到可以吃的啊？你看这个不是吗？青头菌，但是这个青头菌有点干了啊。吃还是可以吃的，没有虫。哎呀，目前就一朵，没啥用。这个青头菌，你看这土壤比较干，这个青头菌都不大。永安湖的树林里面全是这玩意儿啊，全是这玩意儿呢，一堆一堆的，到处都是。而且都还非常嫩，能吃的，目前为止就没见到2个。继续啊，再转一圈，没有的话就回去了。这个位置又是一朵，还是这个黑牛肝。哎呀，好嫩啊，可惜不能吃。走，继续找啊。青冈树林和那个松树林的混交林，慢慢找。这边太干了，还要2场雨啊，还要2场雨，这边林子才会大量出蘑菇。温度是够了，就是雨水不够。来啊，粉丝朋友们，你们找找啊，这个镜头里面有一朵蘑菇啊，你们看看在哪里？我给你们5秒钟啊，能不能找到？找不到吧？来，看到没有？也是这个千子黑牛肝啊，千子变黑牛肝菌。哎呀，是这么大一朵剑手青的话，我是真的是牙齿都要笑掉啊！全是不能吃的，嫩的话倒是非常嫩的，而且没有虫，很新鲜的。又是不可以食用的啊，黑牛肝。不过嫩的话倒是挺嫩的，不是有人中毒的话，我还真想尝试一下。好嫩。这前面有一朵能吃的啊，终于找到一朵能吃的了啊。水鸡枞，也叫长根奥德摩，这个是可以吃的啊，很新鲜啊，这都可以捡回去。永安湖的这个黑牛肝菌是特别多的啊，我再强调一次啊，这个叫黑子变黑牛肝菌啊，这个是不可食的啊。这个成都有食用这个黑子牛肝菌中毒的案例啊，大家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，这个黑牛肝菌千万不要吃。今天的永安湖之行就结束了啊。这是永安湖的大坝。今天就捡到一朵这种长根奥德摩，这边全是那种有毒的黑牛肝菌啊，黑子变黑牛肝菌，那个是有毒的啊，千万不要采。走了，回家了。哎，就一朵，好可怜呀。